这个是我们临床蛮常见的。哦，那一些新生儿的损伤、儿童虐待等等，这些都有可能会造成小朋友发展的迟缓。那很特别是不明原因还是占36%的，超过1/3，也是我们刚刚讲的第3个个案。刚刚讲那第3个个案，它本身出生比重比较低，可是后来去做一些筛检，基因染色体的筛检，完全都找不出来任何原因。后来他的妈妈又生了2个双胞胎的妹妹，也是同样发展迟缓，也是同样找不到原因。所以或许是目前我们可以筛检的东西还没有那么完全，所以不明原因在发展迟缓也占蛮大的一个比例。那一旦你小朋友，我们经过评估之后，发现小朋友发展迟缓，那父母亲应该要用一个什么样的心情跟情绪去面对？那其实以我们临床上来看，父母亲的态度就是决定小朋友你未来能够发展好，或他整个功能能不能跟上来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因素。因为目前普遍还是会有保加给满体这种心态，可是以我们临床上来看，满体也通常都不是保加给。所以这边就是希望说，家长你如果一旦发现小朋友真的有发展迟缓上面的疑虑的话，其实就可以马上带小朋友来就医，寻找专家做进一步的评估。那早期疗愈为什么这么重要？为什么发现这些小朋友为什么不等呢？就像以前老祖宗讲，保加给满体啊，等一等他或许就会起来，甚至于会超越其他人。那不过以我们目前来看，从医学的观点来看，新生儿的出生的大脑体重大概是400公克左右，1岁大概就增加1倍多了，到900公克，到6岁，大概1200公克，大概已经快要接近成人。也就是说，小朋友在6岁之前，甚至于在3岁以前，他整个大脑的发育是非常快速。如果在这个阶段你发现有问题，没有赶快去给他做治疗，去把病因找到，然后去给他做进一步的治疗的话，小朋友他整个大脑的容量的发育可能会停滞下来。那一旦你停滞下来，过了6岁之后，其实大概就固定，大概就没有办法再让小朋友在神经方面可以，神经大脑的容量可以跟上正常的人。那我们就只能变成用特殊教育的方式去做这些小朋友了。所以人类整个脑部，包括跟脑神经的功能的发育，包括整个动作、心智的发展等等，那5、6岁大概就是定型，脑细胞大概真的到这时候也就不会很明显的增长。所以医学的角度来讲，越早发现越早治疗，对小朋友整个是会有很大的帮助。那以现在整个老人社会这么老化的我们整个人口老化的速度这么快，从社会经济学的观点来看，再过几年可能台湾的老人人口就会达到20%。那如果这些发展迟缓的小朋友再没有投注一些心力去给他做一些治疗的话，有可能譬如我们这里举一个统计的例子，如果3岁以前我们没有投入这1块钱的话，可能之后我们要付出3块钱的特殊教育的费用。而且这个特殊教育的费用不是只有像你在3岁、在6岁以前投注这一短暂的时间，一旦小朋友就学之后，一直到成年，可能是10年、20年，甚至于更长久的一个社会的成本。所以这个3块钱不是只有付短暂时间，有可能会要一直付到这个人，他如果没有办法生活自理，要付他一辈子。这是一个社会福利非常大的一个负担。那3、4岁以前，如果投注1块钱的早期疗愈的费用，你可以减少27岁以后7块钱的社会成本。那当然这是从钱的角度来看，不过钱真的是非常现实的一个东西，尤其以现在社会福利互相挤压排挤的一个情形，政府的预算又有限，如果我们可以早期先付出，就可以节省这些成本，那何乐而不为？那我们就回到今天最重要的主题，就是那什么是早期疗愈？那刚刚其实在最前面我们的引言那边讲到儿童福利法施行细则第11条，如果这些特殊儿童有需要接受早期疗愈的话，6岁以前，包括这些功能上的评估，觉得他有异常或可能有异常，就要让他接受早期疗愈。那早期疗愈在施行细则第12条就包括社会福利、卫生跟教育等这些专业人员3方面同时来对这些小朋友进行服务。那所以就包括社会福利、卫生跟教育。那社会福利当然是归属于内政部的部分的。
那卫生当然现在就是卫福部哦，就是卫生署以前的卫生署，那现在就是卫福部跟健保局。那这个部分主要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所谓要进行儿童复健。那这些小朋友在他的大脑有损伤的情况下，如何让他的功能可以跟上一般小朋友发展的速度？这是我们儿童复健最重要的一个部分。那如果就学之后的小朋友哦，当然就是归属教育部，可能就是要有一些特殊教育的部分哦。所以早期疗愈其实是有这3大个部分。那以医院的角色来看，我们当然负责的主要是儿童复健。那当然这些小朋友，我们其实还是都会跟包括社会局哦，以台南市来讲，就社会局、教育局等等，都会互相做配合，好、让这些小朋友可以得到一些社会福利的辅助。那教育方面也可以衔接上去。所以早期疗愈的主要目的，当然就是减缓这些特殊婴幼儿发展迟缓的现象。哦，如果能够尽量减少，那对他以后的发展是会非常好。那并且预防这些小朋友，因为一个发展迟缓造成第二个发展迟缓。怎么说？比如说这些小朋友如果在动作方面，或者是精细动作没有办法做，影响到他日后就学、去学写字等等这些。如果我们没有用这些早期疗愈方法把他动作带上来，他可能日后会造成他整个语言跟认知方面的障碍，甚至会进一步造成他社会化的一个障碍。哦，所以这个会变成一个障碍造成一次发性的第二个障碍出来。那这个也是我们要预防的。那当然以前来看，我们就尽量会减少社会未来的成本。哦，因为如果可以让这些发展迟缓的小朋友，他即使没有办法跟上正常的学习脚步，那可以让他在生活上可以完全自理的话，那当然对父母亲、对整个社会来讲，那会减少很大的一个负担。哦，那第4个就是希望可以发现这些婴幼儿的潜能。哦，就像我最近遇到一个个案，就是说他本身是一个被定一个4岁的小朋友，他已经被2次的评估是一个语言跟认知功能发展迟缓，4岁。可是他有一天他来门诊，然后指着我门诊的时钟，就跟我说，他现在是9点58分。4岁的小朋友，他有办法在时钟上面认出几分，然后同时我叫他画一个时钟，他可以画出来，然后把长针、短针画出来，在旁边写下一个4点05分。所以其实这个小朋友对数字跟他整个图像的认知其实是非常强。可是在临床上，他是被诊断为早期发展迟缓，语言跟认知功能发展迟缓。所以这个小朋友整个社会化的情形也不是很好。所以临床上发现他应该是一个亚斯伯格症候群。那如果我们没有发现这一点，去发展他强的那一边，他以后可能只是一个发展迟缓的小朋友，而不会可能会变成另外一个贾博士，就是亚斯伯格症候群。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希望，小朋友可能有一部分的问题，我们可以发现他其他的强项，可以发展他的潜能。这是我们早期疗愈的另外一个目的。那早期疗愈整个服务，我们刚刚讲，包括3大部分，包括社会福利，包括卫生，包括教育。那以我们现在台湾政府的官方定义早期疗愈，就是儿童福利法施行细则那定下来，官方整个流程就是说，希望这些小朋友如果发现有发展迟缓的问题，希望家长可以带到各个县市的所谓的儿童发展联合评估中心去做进一步的联合评估，把它全部的面向、功能的面向去做进一步的评估，看看它是哪一方面有问题。那需不需要一些社会福利，甚至特殊教育的部分？所以就会希望带到所谓的联合评估中心。等一下我们有哪些联合评估中心可以让大家看？这是官方的流程。那联合评估完，如果有问题，就会把它通报到通报转接中心去做个案的登录，那就等于就是登录有案。所以各县市都有一个通报的转接中心，然后再由这个转接中心转到各个县市的早疗机构，也就是转到医院、诊所可以做早疗的地方。所以整个官方流程是这样的一个流程，先联合评估到转接中心，再转到早疗机构。那联合评估我们就是希望，政府希望家长第一个步骤就是带到各个县市的儿童发展联合的评估中心做一个联合的评估。那它这个联合评估会找各科跟小儿发展有关的医生，包括小儿科、复健科、小儿科，还有内科的新陈代谢科等等。那还要找各个治疗师，物理、职能、语言、心理等等各种治疗师、营养来做一个联合评估。
哦，那在我们台南，哦，这个在我们健康手册第66页就有列出这样一个表，各个县市台湾总共有30几个联合评估中心。那在我们台南主要就是奇美医院跟成大医院，所以我们的政府是希望，家长就先带到成大的复健科，或者是成大的小儿科或者奇美的复健科，它就有联合评估中心，先做第一步的联合评估。之后呢，如果评估有问题的，再到它就会帮你转到通报转接中心，去做登录。那这个是在健康手册第67页到69页也有列出台湾100多家的通报转接中心。那在我们台南，有分原来的台南市就是在瑞富，那台南县的部分包括它用西北跟西南，应该是不知道什么浊水溪还是什么溪，西北跟西南做一个活力房跟一个德兰旗帜这3个通报转接中心。那再由这3个通报转接中心把小朋友转到可以做早期疗愈的机构。所以以这样的流程来讲，单单你等一个联合评估可能就要1-2个月，再等他通报可以做治疗，大概都要3个月是跑不掉，甚至有些小朋友到半年都还没有办法得到早期疗愈的一个协助。所以我们是希望提出，在我们台湾就有一个很伟大的一个健保。那其实健保的流程其实就可以兼具官方流程。怎么说呢？如果这些小朋友小朋友家长，你如果发现你小朋友发展迟缓，你可以先直接带到各个县市的早疗机构。那这个县市早疗机构，像我们郭中和医院的复健科，我们本身就有在做早期疗愈。像台南市各个区域级医院，成大、奇美医院也都有在做早疗，甚至有一些诊所，复健科的诊所，它也有在做早期疗愈。你可以先带到这些早期疗愈，让这些早期疗愈的复健科医师先做初步的评估。如果评估上面有问题，我们就可以直接用健保帮小朋友安排做早期疗愈的复健治疗。之后我们会帮你直接转诊。以台南市来讲，我们就会帮你转到成大医院跟奇美医院，进行政府方面的联合评估。那政府方面联合评估的目的，除了接受儿童早期疗愈的复健之外，他帮你通报，如果发现有问题，到转介中心之后，你也可以享受政府的社会福利跟之后的特殊教育的安排。所以以这样的一个健保的流程，其实对家长对小朋友来说，应该是一个比较顺畅，然后会比较早期得到治疗的一个方式。那一旦小朋友来门诊之后，我们当然询问他的整个病史，然后做身体上面的检查跟神经学方面的检查，包括这些运动系统、脑神经系统、反射、小脑、感觉等等这些的评估。然后之后我们会做一些功能性的评估。那功能性评估其实就是以刚刚讲的儿童发展里程碑，包括动作、语言认知、社会还有生活自理等等这些，去看小朋友他目前发展大概迟了几个月，或者是甚至于几年，做一个功能性的评估。因为这些功能性的评估才是我们复健真正要治疗的依据。因为我们整个治疗的流程就是小朋友他发展到哪里之后，他慢了几个月，我们就让他赶快做复健，让他跟上来。所以我们就会根据这样的功能性评估，去把小朋友分成包括认知功能发展评估，发展迟缓、语言发展迟缓、动作发展迟缓、社会适应性的发展迟缓、情绪心理的发展迟缓，甚至于全部都有的全面性发展迟缓等等这些东西。然后根据小朋友缺什么，我们就尽量协助让他可以跟上来。所以我们整个儿童复健大概就是包括物理治疗、职能治疗、语言治疗，还有心理治疗等等这些东西，然后根据小朋友的需要去做一些治疗。那以物理治疗方面，通常物理治疗主要在做比较粗大动作的一个发展迟缓的一个训练。所以我们就会以治疗性的运动来做小朋友的物理治疗，包括诱发肢体的动作，不会翻身的我们就诱发他翻身的动作，做的不稳的我们就训练他的坐的平衡，坐可以就到站。站可以就训练他走路等等，一步一步把他的整个动作一个一个带出来，就是诱发肢体的动作，改善肌肉的张力。有些小朋友像脑性麻痹的小朋友，他通常肌肉张力会非常的强，我们用一些手法或者用一些辅具或腹部等等去改善他的肌肉张力。那训练小朋友肌力、耐力、平衡力等等这些东西。然后之后呢，把这个东西全部整个协调起来，就加出动作的技巧，可以让他在日常生活上会使用到这些动作。必要时候就会配合辅具，还有一些仪器的电刺激治疗等等。这个是物理治疗的部分。像这个小朋友本身手部有肌，
他有肌肉的张力，然后他在练翻身，所以我们就会用一个辅具，把他的手先固定住，让他张力不要出来，然后同时训练他的翻身的动作，这是物理治疗的部分。在一个球上面可以训练小朋友平衡跟前庭觉的训练，头部的控制、躯干的控制，然后顺便可以让他练习爬行的动作，然后这个也是上半身的躯干控制，然后同时希望他手部去操作这些东西，就是根据小朋友的程度去安排出不同的那种复杂性的运动治疗这样子，爬行，还有什么前庭觉、练引导等等。那如果小朋友情况再更好，可以开始训练走、训练站，然后去训练他整个躯干控制。那在职能治疗部分，主要就是做一些手部精细的动作的训练，一些小动作、手眼协调等等，然后会做一些日常生活活动的训练，包括一些示范，刷牙、洗脸、穿衣服、上厕所等等这些日常生活训练，然后也会配合一些辅助性的器具，譬如说小朋友如果手部的功能真的不好，会让他穿辅具，让他训练吃饭，甚至训练写字等等这些东西，然后也可以减少照顾者的负担，也不用照顾者都需要全部去帮他做，这也是日常生活训练的部分。那此外还有一些感觉统的训练，也是在职能治疗里面，可以改善整个小朋友的平衡力、动作的协调性，甚至一些行为的偏差，也可以用感觉统来做训练，像一些过动，这些问题。那另外它会掺杂一些在治疗里面就会有一些认知功能的训练，像这样就是使一个手部的动作，还有手眼协调，让他去擦这个积木插到这里面去，然后让他去粘贴，去把贴纸这个可以粘贴的东西贴到这个上面，顺便去让他去认识这些人体的五官，这个是手部动作跟认知功能的训练，这也是一种认知功能的训练，让他去认各种东西，让他去指，这也是一种手眼协调的部分跟认知功能的部分。那语言治疗部分就包括最可想的是就是语言发展训练，不会讲话去训练他讲话，然后一些发声的技巧、勾音的技巧，然后同时在训练讲话过程就会有一些认知功能的训练。那如果小朋友吞咽或者口腔动作有问题的，语言治疗也可以去训练吞咽跟口腔功能这些，像这个是口语还有发音的训练，那同时可以让小朋友有一些认知功能，去让他讲，去让他指认，然后一些口腔功能的训练。那心理治疗部分当然就是以小朋友整个身心发展的整个评估，包括认知、智力、智能，还有行为、情绪的方面，同时可以评估家庭有没有什么心理方面的因素，那同时可以对小朋友一些注意力，问题的评估跟对策的应用，然后心理行为治疗、认知功能的训练。那如果家长本身教养有问题，或是亲子方面关系有问题，也可以借助心理治疗来做一些辅助。那最后讲一下我们郭综合医院做早期疗愈的一个经验。那我想前面有提到，父母亲的态度大概就是决定早期疗愈能不能成功的一个最重要的因素。那还是讲到一个老话，就是大家给有可能的问题，可是呢，问题通常都不是大家给。所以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是最好的一个策略。最好3岁以前，甚至于能够越早越好。能够开始发现问题就赶快去治疗，对小朋友整个大脑的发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所以希望可以发展家庭为中心的实质思考，因为父母亲才是最重要的实质治疗者，而不是医院的这些医师跟治疗师。那会建议家长如果发现小朋友问题，可以先循健保的流程，然后再由我们这些早疗机构把你转介到联合评估中心，这样小朋友可以比较快得到治疗。这是我